要带来两首歌是，第一首是爱情的圣经，爱情的国歌，还是谈恋爱的人，这个歌应该拢会知影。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，你知吼？这个歌吼，另外一个是咱苗族的国歌。咱平常是用起这个歌，就是咱的国歌，这个合作，这个吼全世界嘛是中国人的所在拢会唱。啊，哈哈哈哈哈。那我们还有五号五号音嘛？啊，然后现在吼，外国人嘛是怎样唱的标准哦？因为这个歌是啥？非常好听。唱这个歌的人是咱平常人，每一个人都看咱当，哦，看咱当嘛是一个贵姓。很可惜，伊是一个伫平湖大汉的，眷村的囡仔，是伫平湖出世的。啊，这个歌唱红，应该不是跟咱华人的世界一样，全世界吼，都是若有华人的所在，这个歌拢会通提出来唱。啊，所以外国人也拢常常听这个歌，伊嘛拢足侪人拢会唱唱。吼，再来再来这两首，《月亮代表我的心》啊，《外婆的澎湖湾》。
你都来不了一个人吼，我总在头走吼，咱真正有些一家人，有，对对对，对对对，一家人。